喜欢绿色的叶子，也喜欢落叶，喜欢咖啡冻，更喜欢把它们做成咖啡。今天的浓醇特别好喝，这是我搬到新街区的第三天，不知道我的新朋友们喜不喜欢。我觉得好像大家都喜欢，喜欢阳光，还有厨房的烟火气。今天是我搬来的第十天了，温暖的我刚刚融化了一座小冰山，迎来了一个新朋友。喜欢热闹，喜欢听到他们的大笑声。啊，一直忘了自我介绍，你好啊，我是 Teams， 你的温暖新邻居。